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小坤的欧布奥特曼来到了密室门口。不过呢，我发现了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啊，就是这个怪兽呢，把一个鸟窝放在了密室门口。我去，这是什么鬼啊？你说这个鸟窝里面会有小鸟吗？来，我们现在过来看一下啊。里面好像并没有小鸟啊，你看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我去，这什么鬼？你看，从里面竟然跑出来几只老母鸡。你看啊，好。我一过去，这个老母鸡竟然把我给啄死了啊！我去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！继续过来，你看，这些老母鸡呢，都从这个鸟窝里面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我去！但是呢，我一过去，这些老母鸡。或者我们进密室，这老母鸡就会攻击我。不信你看啊，你看啊，我一过去，这老母鸡就把我咬死了，对吧？哦，我明白了，这肯定是怪兽的陷阱啊！趁我们不注意的时候，叫老母鸡来咬死我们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今天呢，就要把这些老母鸡和鸟窝给摧毁掉了啊！首先呢，我们用这个定时炸弹来看一下啊。好，现在已经放满了炸弹，3、2、1，我去！啊，这威力呢还是比较厉害的啊。现在呢也是被我给炸毁了。哇，不得不说他们真是越来越聪明了呀，是吧？好，那么今天就玩到这里。我是小坤，拜拜。